喂鸡了。徐哥恢复了，扛半亩玉米，跟没扛一样。啊，必须的，现在好多了，你知道吧？天龙国土都可以跑了。你也就嘚瑟2天。不给了吧？我感觉半包吃不完哎。吃不完。啊，没多少鸡吧？现在没多少鸡了。省点，该省一点。哎呀，这大狼！哎呀，大狼！救一下鸡就这样了。刚才不知道我雄起了吗？我咳嗽还没有完全好。雄起了。我咳了2个月，我咳了2个月是吧？你也知道，断断续续。去年的时候也有一段时间咳了我将近2到3个月，身体不行。下次不要吹牛，知道不？然后要低调。喂完鸡，看一下是下午还是中午，然后要去一下医院。隔壁镇，不去医院。哦，隔壁镇老中医那边包一点中药。这年关了，1年到头是吧？你穷不了几天了。一年接着穷。你这个鸡啊，一共养多少只，挣了多少钱，你跟我说一下，我心里有个点。是亏了还是挣了？目前回笼资金7万，然后如果把这些鸡卖掉的话，差不多可以回笼资金12万到13万。你养2000只鸡挣了12、13万，你卖天价鸡啊？我割韭菜呀！一两千只挣10几万啊，割韭菜，我1只鸡不要成本，卖100，卖100，它的利润是100啊，不是100吗？到你口袋是不是100？是啊，全是利润，没有成本。对呀、你要听清楚，回笼资金不是利润。我知道啊，有没有小挣一笔？挣个4万左右。4万左右还可以，不错。你干嘛了是吧？明年扩大10倍，那就挣40万，1人20万。我们扩大100倍，挣400万。对，兄弟们要给力哈，要买哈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这个4、5万啊，这个鱼亏本，亏个1、2万。我昨天晚上我在家里面算了一下，因为我每一项成本都列出来了。这你1年到头折腾着去也没多少钱。1年到头就是这个鸡跟这个鱼，就这2样的收入啊。鱼是亏本的，反正鸡这一块就挣了个4万左右。就是说养殖业，养殖这一块今年就挣了4万。一人小挣一点啊。你不要挣多了，挣5万就够了啊！你5万，我5万，就10万。可以了，是吧？一个人5万可以了。你赶紧，你别抱肚子，你赶紧要去医院，赶紧去。要去包中药，这样咳下去不行啊，真不行。快，看谁回来了，快去帮妈妈拿快递，快去帮妈妈拿快递。那你买的啥？买的啥？老姐的快递。老姐的是吧？呀，姑姑里面什么？搞不好是吃的，姑姑搞不好买给你吃的。我们几点在家呀？我等会去弄一点中药。你也知道要弄中药啊？去去年那个医生那边。他走了。他走之前不是给了我们那个处方嘛？找他的儿子。哎，是可以啊。那我陪你去吧。这我老妈呀。这个去年老粉都知道做过2次开颅手术，这个阳了，那就比较麻烦。没有烧哈，昨天烧了，今天退了哈。烧没烧就是烧。然后我们一家人好的差不多了，就我老妈。还有你女儿咳。还有女儿昨天烧到39度，现在也退烧了。邓玉兴。这姑姑里面买了吃的。吃啥？不是吃个。叫爸爸。爸爸。看着我叫。爸爸。老姐买的虾。
毛鱼，这么大的虾，多少钱？你买的老姐90，这些啊？ 3斤。啊。现在不能吃，90。哎呀，好寒呀！冰蛋，你看这老姐买来说做酒的。做什么酒啊？过年我有要做酒啊。请客吃饭呢。这虾太大了。大了好。过一段时间好了骨不错。这是生的。我是2个长的，没有死对。这谁帮你做的啊？姐姐。姐姐帮你做的哈。吃饭你用这个录下来。哎，你还别说哈，你学抖音的是吧？学抖音的，看来抖音还是个好东西哈。来表演一下鸭子怎么叫的。